四平站没人儿。原先这四平站人挺多。以前咱上货的时候，那家人海了。对。这我一看，给我吓一跳。上货去，朋友们，找找曾经当年的感觉。上货。以前我俩就坐这个大绿皮，半夜大硬板上沈阳上货去，卖服装。想当年我俩挺牛叉啊，我背160件羊毛衫，分2大包；我媳妇儿80条牛仔裤，2大包，挺猛那时候。现在8条都费劲了。坐这趟 K980，齐齐哈尔到西宁，短途的没啥人，那个候车室没人，这个屋还行，人这不也不少的吗？我俩这是没啥事儿啊。前2天唐山老弟不来了吗？我俩应邀又上趟唐山，但这次呢，在唐山稍作停留，主要是上北京。上北京领我媳妇儿溜达溜达，我媳妇儿没去过北京。2艘的这里的，进站了，来早了这车，这是10车正好，10在这儿。10下。睡咋样啊？昨晚上？睡着，还得胳膊压够呛，你看看。那咋压成那样呢？好像荨麻疹犯了似的。拉倒吧，压的。哎呦我的天！压的。吃吧，吃。我为什么没睡着？因为那一家我和那老弟正好在我对铺呼呼打呼，比你还响。在顶铺啊？啊！哎呀妈，那你睡我，你就往我这头来呗。你说那昨天晚上那么黢老黑的，我上去了，我这往下来，我知道你这边啥情况啊？我这边是啥人没有啊？我也不知道你这是啥情况。他家是体儿在下边，老赵我家有对铺。嗯。完了，老赵在中间，他在上边。嗯。我这个下边没有人。你这还扯不扯你说？哎呀，景色还是不错的呀。你信不信我听着你打呼噜了？咱俩不在一个包厢里啊。咱俩不背靠背吗？嗯。对面有打呼噜的，我听下边有打呼，那指定就是你了。你在3楼，我周围好几个人打呼噜呢。不能是我。这拉倒吧，指定是你没别人。我指定咋了？因为我自己都感觉我好像打呼噜。我对铺那老弟打的跟你真的不相上下。小响啊！他还响，完了他响完之后还有一个人响，我开始我以为是他老丈人呢。后来我发现不是他老丈人，他老丈人不一会儿也坐起来了。我猜应该是你。哎呦，你没吃啊？这黄瓜真甜。这黄瓜行。留一块吃点方便面吃。方便面呗。哎呦，这感觉这口汤太鲜了。那咱俩吃方便面没换过这一年。我就吃这个味儿。从来不是，从来孩子也不换。我一点不挖香，我小学、初中全这味儿。我一瞅这个点儿了，赶紧起来吧，泡面啥的吃了。上哪拿太沉了。不是再不吃中午了，中午吃不上了，中午下车了。赶紧吃吧。哎呀，今天带几个柿子，带点黄瓜，必有小葱啊。你定闹钟了还是自然醒的？没整点啤酒呢。其实按理说应该整点啤酒啊，是不是？你缺点小啤酒。到哪个站了吗？这是。他这会儿今天天儿感觉也不是太晴哈。这晴转多云。在这块儿待毙呢，不知道是等哪个车呢。你信不信？咱们在这块停这么长时间不走，他我也停上这。对面这个青岛北到哈尔滨西的也没走，都在这儿等呢。这天下第一关山海关呐，你看人家这火车站
给你修的是就跟那个长城似的，跟那啥一样吗？咱上山海关溜达不就跟那事儿差不多吗？老龙头，老龙头，到底叫啥？有个酒叫老龙头，他叫老龙头，他叫老龙头，对，记混了。哎，那个城门楼子吗？咋这么好看呢？嘿嘿，可爱说了。提前了，提前几分钟。带2瓶滋补酒，这个是铁岭，这个是蚕鹅酒，蚕鹅，这个是人参。按着啊！哎，好。上个月末来的，2月28号来的。这是跟哪？今天是3月24号。哎呀妈呀！20多天又来一趟。